这个和指的是政党之间应该要和谐合作，而不只是纯然的敌对跟对立。我们主张由第三方的公正民调来选出最强的候选人，足以挑战民进党的赖清德，输的退选。那最要讲那个二零二四选举啊，你们放心好了，最后一定会合的，只知道怎么合而已。鼓掌。这个还是要，我还是这样的哦。其实这样的哦，政治上你不要把每个人都当做敌人。其实我现在开始哦，一直在思考说，为什么内阁全世界先进国家都有内阁制？有它的道理，因为内阁是比较不会吵架，每个人都有他的疑惑，对不对？不要，我现在的制度哦，赢者全拿，很麻烦。昨天晚上的时候，或者是在出席那个中华战略学会的活动，然后被问到蓝白。昨天中华战略协会的聚会基本上是关门会议，关门会议的时候比较容易讲真话，我相信柯文哲主席是讲了心里的话，讲了真话，他的讲法我们完全支持，因为蓝白要不合最重要是广大民意的驱动，所以基本上这个过程当中会有很多困难，但是我完全赞同柯主席的讲法，最后一定会合，最后一定会合。那你会不会觉得他这个其实有人在解读说只是在抢深蓝的选票？我想每个政党在政治属性上都有它的定位，那么要抢所有的选票都也是一个正常的现象，他希望他的选票极大化，不过我们都尊重每个政党有他自己的考虑，但是作为国民党，我们当然希望抢深蓝的票、中间属性的票、年轻人票，我们全部都要，也希望所有的选民都支持国民党。传出柯文哲在党务会议上面对国民党颇有微词啊，那还把话说得很重，那是不是代表没有合作机会？对，是传闻，我也不了解状况，我就没有办法来评论。但是现在有传出这个金溥聪执行长有下令说不要打柯文哲，是不是说有希望来催化侯柯配？其实我们的团队只有一个目标，就是提出一个好的政见，然后把民进党做得不好的重新去审慎改变，让政党轮替，然后能够赢回一个青年有效率的政府，让人民对未来的政府是有信心的，所以我会不断提出更好的政见来诉诸于民众。柯P日前针对蓝白合严正表达不满，不过现在侯柯配民调高于柯侯配，您是要怎么看？民调都是参考，最主要的我们都是要团结所有的力量来改变台湾现阶段的民众对政府的很多不满的想法，我们要不断的进步，超越自己。市长会乐见侯柯配吗？合体哦，我会团结所有大家的力量一起往前走。最近蓝白合的议题延烧嘛，会不会担心说民众会觉得蓝白合是就是权力的分配，而不是理念的结合？蓝白合是这样的哦，还是那句话，它应当是一个价值理念的合作了，或是议题的合作了。因为当你说直接赤裸裸好像在讲权位分配的，它很难得到人民的支持的，所以就算和也没有达到它的政治效果了。所以我会讲，这一点是我比较清楚的。那另外也要再请教一下主席对蓝白合的态度，因为我传出说你昨天在内部会议谈到国民党开的条件不当副手跟这个不看民调，你好像蛮生气的，有骂去死。那主席，你昨天态度是怎么样？第一点呢，我刚才讲过，政治上当然政党都可以合作了，因为特别是我们如果台湾要迈向内阁制的国家，你知道吗？这种文化要慢慢养成。我还是目前我们这种选举制度的，我每次说台湾目前的政治哈，取决于七个人的选举。就是一个总统加六都，因为六都占台湾人口其实不是很多。这七个人的选举哦，它都有个特色，赢者全拿，毫无制衡，完全没有办法制衡。
所以说我常说这个叫民选皇帝制，那、啊、这个对国家的长治久安不是好办法，所以也许台湾慢慢要向内阁制的方向去发展、啊、但没有办法一次到位，所以在过程当中还是跌跌撞撞，只是我们知道说为了台湾的长治久安应该是往这个方向发展，所以蓝白合你把它弄在个角度来看，但蓝绿也会配合啊，绿白也会配合、啊、所以慢慢的就是说不要用这种两极对抗去激化 国家的这种内部的压力，所以结论是这样的、啊、联合政府，因为我们你看我们这次喊出来的口号呢，对内叫联合政府团结台湾，一开始但是这联合政府怎么建立呢，我们的确是需要时间摸索的啊、但是呢、哦，过程当中我也觉得会跌跌撞撞的。或者在那个记者在问我说：“那我来更加做合作的条件就是我们不要做民调，然后我要当政的。”我奇怪，那当时一听到说这哪一个值得合作方式？所以这个大概是这样。你见外聊的吗？另外一个是那个侯科佩的那个民调。是这样的啊、哦，民调是这样的，他都会。其实我最近早上现在早上在讨论哦，为什么我的民调手机跟那个四周机呢做出来会差这么多？我在研究，难道我们台湾现在这两个族群哦，它的族群的特色会不一样吗？这个真的要做好做研究，这蛮奇怪。如果做周机哦，我的民调就掉下去；如果做手机就上来。那、啊、所以来讲哦，我现在都要先看说这个桌机、手机是各占多少，是50比50，还是7比3、3比7，还是全部桌机？这个这样的、啊、学术研究归学术研究的，我常常说怎么研究的，投票投出来就知道了。它应该是一个由下而上哈，请听民意的这种合作哈，而不是一个由上而下哈，就是说好像这个高层的这个政治啦，或者是政治人物谈妥了这个位置的分配。所以我想柯主席只是比较把话说得比较清楚明白一点哈。那但是我想这个我们推动在野之间的合作，我想我们的诚意还是有哈。那但是它并不是这种由上而下哈，只做分配的合作哈。那我们所有的政治人物或政党哈，也不要轻忽整个民意的这个看法，因为民意还是由下而上哈，还是希望。就是说具体的看到各政党或政治人物提出他们有效的这个政见之后，才有可能会去谈这种相关的这种合作的议题。